为足阳明之脉，起于鼻，交腭中，旁纳太阳之脉，下循鼻外，入上齿中，环出斜口环唇，下交承浆，却循胰后下廉，出大营，循颊车，上耳前过客主人，循发际至额颅，其之者从大营前下人营，循喉咙入缺盆，下膈主胃络脾，其直者从缺盆下乳内廉，下胁脐入气街中，其支者起于胃口，下循腹里，下至气街中而合，以下闭关，抵伏兔，下息病中，下循境外廉，下足夫入中指内间，其支者下息三寸而别，下入中指外间，其支者别夫上入大指间，出其端。一路漫漫，披荆相伴，